我是小新，今天来到了开箱键盘的环节啦。已经有在电竞领域摸手的朋友，不管是键盘跟滑鼠，应该都已经不引起大家的兴趣。但是呢，小新觉得这一款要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因为它是走一个机械的，而且是复古的配色哦。像是这个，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红白机的配色。 酒红色以及米白色，那它呢也有这种 SNES 的灰白配色，都相当的有质感。那实机呢，小新也已经拆出来了，大家可以看到，它实际的工艺呢真的是做的还不错。那像是我们一般键盘的话，可能只能接有线的，但是这一款键盘哦，它可以使用到有线、无线以及 2.4G 接收器哦。那你要用蓝牙配对在 Mac 也是没有问题的。小新等下都会示范给大家看。那它比较特别的是它的这个键帽啊，是使用一个 BPT 的热升华工艺的键帽。 怎么说？好，就是说它今天不容易掉制服，好，也不易打油，所以呢，小新觉得这个对于稳定性与实用性来说非常推荐给大家。再来呢，我们就进入到配件部分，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喽。好，那这次键盘呢，主要分成了2种规格哦，只有配色与制服上的差异，像是一个是灰白，一个是红白。那比较特殊就是只有红白色上面有做一个日文，那灰白色的话就是只有英文部分。再来呢，小新开箱一下给大家看。 我们打开之后呢，就可以看到这一个键盘的本体哦。其实，在开场的时候，小新也有介绍给大家看，它的本体呢是非常有质感，非常的漂亮。整个光打下来呢，哇，真的是100分。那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按键的清脆声。再来呢，底下就可以看到说它有附这一个说明书，以及2张趣味贴，还有这一个数据充电线。 以及这个可编程按钮，那小新呢都叫它为抢答铃哦，接上去，等下都会使用给大家看哦。好，那再来我们就将重点呢摆在键盘的部分。好，那键盘的左上角呢有这一个模式切换哦，前面有提到说它有3种，我们可以使用 BT 蓝牙。 有线或 2.4G 的接收器，那接收器呢要使用它专属的才可以使用哦，它藏在后面，等一下会带大家看。以及这个音量旋钮呢做360度旋转，还蛮特别的。那我们可以透过它的静音软件去调整，说今天你多一个要加2、加4或加6都没有问题。以及呢配对钮、映射钮以及配置钮。那今天我们键盘有启用的状态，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右上角这个状态复古灯，蛮特别，很可爱。那再来我们翻到这个键盘的背面。 背面的4个角呢，全部都有做这个防滑垫，好，就是你今天在使用这个键盘的话，就算击中了它也不会跳掉。那接收器呢，就藏在后面上方的这个地方，长得像砖头。那我们拿起来之后呢，接在设备上面就可以直接做一个使用，而且它这个收纳槽是做一个磁吸的，蛮方便的。拿起来它就会自动吸附下去。那前面有跟大家提到说有这一个抢答铃，好，抢答铃非常的大颗。 而且呢，它后面是整块的防滑垫。那这个要怎么使用呢？就是接在我们键盘上方的这个位置，总共做了4个可编程钮。那每一个人呢，如果今天有4个人要使用，我们就可以4个人去设置自己喜欢的可编程按钮哦。再来呢，小新就实测一下，接上去让大家看看它的使用效果吧。好，那第一个配对方式呢是蓝牙配对，因为小新的笔电是 Mac 的，所以使用蓝牙会比较方便。那我们配对的方式呢，就是找到你的 Mac 蓝牙的地方，我们找到这一个蓝牙设定 ，OK。 找到这边之后呢，就只要把你键盘上面的3种模式切成蓝牙，然后按配对键，按3秒，这边会开始做一个闪灯。好，那闪灯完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在我的装置这个地方会出现一个8 bit， 就是8位堂的。那我们点选连接之后，大概5到10秒就可以配对成功。那配对成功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打字了，例如说，今天晚餐想吃什么？我好想下班哦。其实打起来键盘的声音。 真的非常的开心。那不知道有没有人跟小新一样是喜欢用盲打键盘？键盘上面没有注意呢，打起来也是非常的顺手，而且它这个声音虽然清脆，但不吵杂。对，按起来就是非常舒适度也不错。但是小新自己有实验下来哦，这个如果你是配对在 Mac 上面的话，只能打字，好，只能使用一般的键盘功能。 那如果说你要用一些快捷键啊，或者是可编程，像刚刚小新说的那个抢答铃 ，Mac 是无法去做一个使用的，就是它功能上会减少一些。但是呢，如果你要当一般键盘使用，还是没有问题的。好，那再来呢，我们就换到 Windows 系统的笔电吧。好，那再来是 2.4G 的使用方式哦。为什么小新这么喜欢？因为它很方便，只要接上去直接就可以使用。那我们现在接在是 Windows 的笔电上面哦，大家可以看到 USB 孔直接接上去。好，那一样记得你的键盘模式要调到 2.4G。那我们调整好之后就可以直接使用了。好，它完全都是零延迟的感觉，打起来是非常的顺畅。
那这个呢，可编程按键呢，小新给大家看一下要怎么做连接哦。我们把这个地方呢，好，这个是可编程按键，接在 A 的这个位置。那因为小新已经设定好，今天如果说你的网页开了特别多，我们今天的页面开了1、2、3、4、5，开了这么多，好，那你在摸鱼的情况下呢，老板突然走过的话怎么办？我们按一下 A 键，它就全部缩下来了。但是呢，我们要去做一个设定。那这个设定方式呢，也非常的简单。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键盘上面，好，这边是这个映射钮。好，我们点一下，这时候呢，它在做一个闪灯。好，那我们要把画面缩到最下方呢，就是 Windows 键加 D 键。好，那这时候呢，我们就按着键盘上的这一个 Windows 键加 D 键。好，然后跟你想要设定的这一颗，好，去做一个设定，比如说 B 键。好，那这时候信号就没有闪灯了。那我们的这个 B 键呢，也变成缩小键。好，你要摸鱼要干嘛都非常方便。而且呢，它这个声音打起来非常响亮。老板都会觉得说你上班非常的认真，所以小新的非常的喜欢，要推荐给大家。但如果说今天你要做一些红按键设定，我们就可以进入到它的精英软件去做一个设定。好，那例如说你想要罐头式回，就是说 Hello 你好。好，那我们就进到这个位置呢，去找到红按键，那去设定一下自己喜欢的名字，然后以及打上 Hello。好，这时候要打得非常的快，然后我们点选确定。确定之后呢，当我只要按下我设定好的那一颗红按键，比如说 B 键，好，它就会跳出 Hello 的字样咯。好啦，那小新今天的键盘就体验到这边了。从来没有一款键盘可以让小新如此的动心。一个键盘直接用3种模式，可以用2.4G 的接收器，好，接上你的 PC 电脑就可以直接做一个使用，或者是像小新呢是使用这个 Mac 的笔电哦，我们就可以做一个蓝牙的配对。那像是你是 Windows 转 Mac 的朋友呢，可能会觉得说今天它笔电的注音其实有点位移，会不习惯。但你使用外接的这个键盘，像是8位堂机械的这个键盘，用蓝牙配对，就像一般你在使用 Windows 电脑键盘打字的那种手感，算是相当方便。但是呢，小新觉得它有点小小可惜，就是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它的键盘右下角的数字键不见了？所以如果说今天你常常使用这一块的朋友，可能就要斟酌考虑一下。但是呢，小新会以收藏以及使用的价值去决定说我今天要不要购入这一款键盘。小新自己体用下来呢，觉得相当不错，所以想要分享给大家。而且呢，我们现在里优有开出首播优惠价，有兴趣的朋友赶快来底下留言吧。